据国家卫健委消息，当前国外疫情持续蔓延，季节因素叠加，容易引发疫情传播扩散。10月17日以来，国内出现多点散发本土疫情，呈快速发展态势，一周之内已波及11个省份，感染者大多有跨地区旅游活动，疫情进一步扩散风险仍在加大。而现有的流调和病毒测序结果显示，相关病例的病毒全基因组序列与国内此前的疫情的同源性低，表明本次疫情是由一起新的境外输入源头引起。总体上看，目前疫情处于快速发展阶段，非旅行团的病例数量开始增加，预计随着风险人群排查和筛查工作持续开展，未来几天发现病例数将继续增加，疫情波及范围可能进一步扩大。值得注意的是，面对新一波来势汹汹的疫情，北京时间25日，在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召开的新闻发布会上，中国疾控中心免疫规划首席专家王华庆表示，3月以来，我国南北方省份流感活动高于2020年同期水平，且9月份以来，南方省份流感活动水平呈明显上升趋势。今冬明春新冠疫情与流感等呼吸道传染病出现叠加流行的风险依然存在。在此基础上，疫苗研发专班就加强免疫接种策略专门组织了专家论证，根据前期加强免疫接种研究结果，考虑疫苗的安全性、保护效率等因素基础上，提出了3种灭活疫苗和1种腺病毒载体疫苗的加强免疫策略。据悉，加强免疫接种时间的选择是基于前期研究结果确定的。专家组建议，在完成免疫程序6个月后，开展海关、边检、航空、隔离点防疫，定点医疗机构及拟赴海外工作、学习、交流等高风险人群的加强免疫接种。此外，也建议免疫功能缺陷或低下人员、60岁以上人群也可进行加强免疫接种。最新数据显示，截至10月23日，全国累计报告接种新冠病毒疫苗22亿4472.7万剂次，完成全程接种的人数为10亿6762.1万人。而作为对新一轮疫情的应对，当前绝大部分地区已经按照疫情防控需要，开始对重点人群进行加强免疫，但是否需要对已接种其他人群进行加强免疫接种，还有待进一步研究，并根据疫情形势综合研判。据国内媒体10月25日报道，中国10月23日通过《中华人民共和国陆地国界法》之后，外国媒体高度关注，其中印度媒体尤其关注，因为按他们的说法，中国有14个邻国，而与其他12个陆地邻国都已经划定了边界，只剩下与印度和不丹还存在陆地边界争端。而且10月14日，中国和不丹签署了一份谅解备忘录，确立了加快边界谈判的3步走路线图。这样一来，只剩下与印度的争端仍在持续。中华人民共和国陆地国界法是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会议10月23日表决通过的，自明年1月1日起施行。该法共7章62条，主要内容包括明确了陆地国界工作的领导体制、部门职责、军队的任务和地方政府职责等基本内容，以及陆地国界的划定和勘定、陆地国界及边境的防卫、陆地国界及边境的管理和陆地国界事务的国际合作等。陆地国界法其中第22条规定，中国人民解放军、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应当在边境开展边防执勤、管控、组织演训和勘察等活动，坚决防范、制止和打击入侵、蚕食、渗透、挑衅等行为，守卫陆地国界，维护边境安全稳定。该法还规定，周边发生战争或者武装冲突，可能影响国家边防安全稳定时，国家可以封控边境、关闭口岸。日经亚洲评论10月24日称，中国出台这部法律的背景是，目前中国与印度之间的紧张关系因因属争议而加剧。中国陆地国界法规定，禁止任何个人非法越界、非法越界人员行凶、拘捕或者实施其他暴力行为，危及他人人身和财产安全的，执法执勤人员可以依法使用警械和武器。此外，塔利班掌权后，阿富汗局势仍然不稳定，中国担心极端分子可能进入中国，新法律将有助于监控试图从阿富汗、塔吉克斯坦等国进入中国的。日经亚洲评论称，该法律还规定，如果有人非法越境从事暴力活动，可以使用武器，并禁止在未经许可的情况下，在边境附近使用无人机和模型航空器。印度斯坦时报表示，新法进一步加强了解放军与边境地区平民密切合作的政策，例如与印度、不丹和尼泊尔边境地区的藏族村民作为第一道防线。新法还规定，通过谈判与陆地邻国处理陆地国界及相关事务，妥善解决争端和历史遗留的边界问题。印度媒体表示，这项法律最初是在今年3月提出的，当时正值中印实际控制线紧张局势爆发1年之际。该法律明确规定，国家根据陆地国界及边境防卫需要，可以在陆地国界内侧建设拦阻、交通、通信、监控、警戒、防卫及辅助设施等边防基础设施，也可以与陆地邻国协商后，在陆地国界线上建设拦阻设施。它还规定，没有中国的批准，
任何组织或者个人未经有关主管部门批准，不得在陆地国界附近修建永久性建筑物。据参考消息网10月25日报道，今日俄罗斯网站发表了土耳其科奇大学历史学家塔勒克·希里尔·阿马尔的文章，题为《北约的棘手地理》。这个由美国主导的集团坚持把注意力由俄罗斯转向对抗中国，这将把西方置于危险的新战场。文章指出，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对媒体说，现在有了新敌人，在同苏联和俄罗斯斗争了几十年后，北约正坚定地把目光投向另一场对峙，与中国的对峙。更直白地说，美国的欧洲伙伴应该跟随华盛顿参与东亚一场公开打响的新冷战。拜登总统正向北约成员国提出一项他们不该拒绝的协议，要么在我们与中国的新冷战中帮我们的忙，要么我们不再帮你们在俄罗斯面前获得安全感。但问题是，北大西洋公约绝非只在应对太平洋问题或对付中国，欧洲需要做的是远离美国对中国的新冷战。首先，斯托尔滕贝格有关中国以威胁性的方式日益接近欧洲的说法是滥用言辞，中国事实上是更加紧密地融入了全球经济，这不正是我们所希望的吗？北京正在扩大贸易、投资，因此也在扩大其利益和影响力。在这些方面，中国与其他强国并无不同，这与中国对欧洲构成所谓特殊威胁不相干。第二，欧洲和中国的实际关系与冷战态势并不相符。现在欧盟最大的贸易伙伴是中国而非美国。诚然，欧盟和中国并不总是意见一致，但就中欧关系而言，从经济到应对全球变暖的强大共同利益显然超过了分歧，变成敌人是愚蠢的。第三，斯托尔滕贝格完全忽略了欧洲和美国在中国问题上的关键区别。欧洲可以从中国崛起中获利，它不会失去美国将失去的东西。相当早以前，美国霸权符合欧洲利益，但现在情况不再是这样。就连最教条的欧洲大西洋主义者也必须面对这样的事实，美国不是一个可靠的霸主，无论是在国内秩序方面还是在国外承诺和行动方面。那么，欧洲追随美国的利益何在？换句话说，欧洲没有必要为了保护美国霸权而与中国开战，不管是冷战还是热战。原因是，这只关乎美国的输赢而非欧洲的。另外，美国霸权是危险的、不可预测的，不再符合欧洲利益。相反，欧洲需要最终学会自立，那样它至少能避免参与自己不想要的争斗。那种争斗对欧洲有百害而无一利。观海听涛说宝岛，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云鹏。咱们为了遏制台独分裂和外部势力介入，解放军大幅增加了在台海的军事存在，提升了在台海实战演训的规模和频率。至于为什么还没有动手的原因呀，外界有很多臆测。台军的退役上将纪林连就给出了他的所谓的答案。他说呀，虽然解放军早就具备拿下台湾的条件与战斗力，但是没有行动的原因呀有两个，一个是反介入的能力不足，一个是后勤保障跟不上。所谓反介入的能力，指的是反美军和日本介入台海的能力，而后勤保障跟不上的意思呢，是两岸之间有台湾海峡这个所谓的天险。也就是说，这位台军的退役上将把台湾的安全寄托在了美日的介入和台湾海峡这个天然的屏障上面。但是他说的不对。为什么不对呢？首先，大陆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也就是说做好了使用非和平手段解决台湾问题的准备。这件事儿关系到国家的完全统一和民族的伟大复兴，解放军必定会做好非常充分的准备，像是使用什么样的武器呀，运用什么样的战术啊，后勤如何保障啊，怎样拒止外部势力介入啊，甚至包括防止台独分子逃跑，开展行动后如何维持岛内社会秩序，保障民生，这一系列的工作必然都做好了预案和准备。所谓武统并不是像台湾人想的那么简单，开打就完事儿了。这是一个系统工程，是一系列的措施。从这一点上来说呀，这位台军上将把武统这件事儿给想简单了。其次，解放军的反介入和后勤保障能力那是经过了实战检验的。反介入的例子有赶跑了美国第7舰队的炮击金门，后勤保障的例子有抗美援朝，
中越边境自卫反击战这些非常好的实战经验。而且随着我们国防能力的不断发展，解放军威慑力、战斗力自然不在话下，后勤保障能力也是突飞猛进。空中的我们有新一代的大型运输机运20，还有空中加油机；海上的有全长240米、宽31米、满载排水量为48000吨、最大航速25节，大概可装载约2.5万吨燃油、超过2000吨物资和1000吨淡水的901型综合补给舰。还有让台军非常害怕的075型两栖攻击舰，能投送大量的部队与装备，也可以作为陆基直升机反程补给平台。当我们展开行动的时候，海空一体作战，在巨大的优势下掌握了制海权和制空权之后，越过浅浅的台湾海峡不在话下。第三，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位台军上将对大陆还不采取行动的臆测，完全归结于军事实力。但是大陆至今没有动手，我想有这么几点：一是大陆始终坚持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对台大政方针，和平统一是最优选择，对台湾人民最有利。这也说明祖国大陆才是真正为台湾同胞切身利益着想的。二是俄罗斯总统普京都说了，中国现在是世界第一的经济体，已经领先美国，不需要使用武力来实现统一目标，靠经济实力就可以办到了。虽然现在不急于动手，但是有反分裂国家法明文规定的几个采用非和平手段的条件，目前这些条件都没有被触发，但是一旦这些条件被触发，谁也拦不住大陆动手。还有美日介入的可能性有多大呢？至今都是很大的疑点。可以肯定的说美国加上日本，他们真的愿意、真的敢为阻挠中国完全统一的脚步去牺牲他们自己人的生命吗？答案是否定的。当然，这位台军的退役将领在做出上面这种臆测之外，也说了很多中肯的话，比如他说，两岸接触比不接触要好，谈比不谈好。像苏贞昌说要拿着扫把跟大陆拼，吴钊燮说要跟大陆战到底，这些都是挑战行为。这位台军的将领他担心什么呢？他担心大陆认为毫无和平统一谈判空间的时候会发生什么。等真到了那个时候，还用问吗？他们哭都来不及。今天就说到这儿，欢迎您留言讨论、点赞订阅、点击关注台海动态。我是云鹏，咱们马云最近1年可谓是处在风口浪尖上，从受万人敬仰的马爸爸到如今万恶的资本家，正在一步步暴露出自己的本性。最近阿里巴巴因为2选1涉嫌垄断被处罚182.28亿人民币，蚂蚁金服也没叫停上市，马云被官方约谈。这些事情的发生让马云深陷舆论风波之中。网上有人爆出这么一篇文章，阿里员工透露，马总早已走1200亿人民币。文章发出不就阿里巴巴就出来辟谣，并要追究造谣者的责任。但以上的种种事件让身处高位的马云口碑直线下降，阿里的市值也蒸发了7000亿。到底是什么让马云跌下神坛的？今天小编就带大家看一下马云是怎么一步步把自己人设给慢慢玩崩的。感兴趣的朋友欢迎长按点赞3秒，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相信马云的发家史大家都了解1、2，马云成功之后就到处演讲，在网上也活跃起来。双11的火爆让很多剁手党欲罢不能，马云也给人民的生活带来了极大的便利，移动支付的发展领先全球。还记得看过一个日本网友拍的视频，说来中国看到人们都用手机支付，不会嫌弃他土霸。还有一些外国友人在中国生活了一段时间之后，回到自己的国家，发现哪都没有在中国生活方便，这就是马云带给人们生活的便利。但是当一个人的资产急剧膨胀后，野心也随之而来。相信很多人都听过马云那句“我对钱不兴趣”，让一旁采访的撒贝宁差点没笑出声。确实，如果小编的资产银行卡里面有10几位，我也想说对钱不感兴趣。但是一个人的能力越大，承担的社会责任也更多。每个公司发展壮大离不开国家的支持。马云口碑的转变就是从那句话开始的吧。后来谈及普通人996的工作制度，马云完全忘却了自己也是从基层一步步走上来了，不能过河拆桥。
吃饱饭骂厨子。等马云直言称996是员工的福报时，他的口碑就开始直线下降了，公然宣传违背劳动法的工作制度，而且还称之为福报。现在这个社会，职场内卷严重，公司宣扬狼性文化，以前是努力工作，享受生活，现在成为拼命工作，为了生存。我想没多少人喜欢996这样的福报吧。大家可以点击右下角投票，有不同的意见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第二，还有就是马云支付宝的花呗，先消费后付款的方式确实能解决一些人的燃眉之急，但毕竟是小额信贷产品，不能当做日常消费用品。很多人控制不住自己消费的欲望，往往花钱的时候不顾一切，还钱的时候就困难重重，有些实在换不上，只能拆东墙补西墙，走向恶性循环的道路。等马云想要让蚂蚁金服上市的时候，也是他野心彻底暴露的时候。人民日报首次对马云发文痛批，不是马云创造了时代，是时代成就了马云。支付宝花呗结尾其实就是保持在国家底线之内的高利贷产品，用30亿的钱还来3000亿的杠杆，正是利用这种方式吸取高额的利润，直到上市被叫停。有人出来分析，才明白马云是想用整个经济市场去赌，用微小的风险去撬动巨额的利益，赢了马云的身价又可以翻一番，如果输了，很多百姓的钱包都会受到波动，这也是让他跌落神坛最重要的事情。之后他又把目光盯向了老百姓的菜篮子，为了吃上社区团购这块肥肉，马云联合资本大肆补贴用户，让普通用户用极其优惠的价格买到想要的东西。美团和拼多多两个电商巨头也紧接着上线了美团优选和多多买菜，资本家之间的博弈让普通买菜的小生意人遭受到了灭顶之灾。大多用户想着买菜比去超市便宜多了，而且还免费配送，谁都会觉得划算。这样的福利能够持久下去吗？想多了，不赚钱的买卖那些精明的资本家会愿意干，他们只是为了吸引用户，打压小商贩，扰乱国内市场。如果最后只剩下资本家，那想定价多少不就是他们说了算吗？也可以通过充值会员、约卡、年卡等手段来赚取大量的金钱。有媒体对社区团购进行批评，互联网巨头应当在科技创新上有更多的担当和追求，别只惦记百姓那几捆白菜和几斤水果的流量，这样做格局实在太小了。至此，马云彻底跌落神坛。从刚开始的马爸爸到被人斥之为吸血鬼，马云从阿里巴巴卸任董事长之后，他的资产也让很多网友都好奇。虽然退出阿里董事局，但是他仍然是阿里最大的股东。对钱不感兴趣的马云到底有多少钱？根据2020年有关统计，马云的个人身价就达到了3150亿，妥妥的中国首富，在全世界排名21位。这只是个人身价，就连吸金能力极强、投资广泛的腾讯老大马化腾都稍逊一筹。这说明了他就算退休了，一年也赚了300多亿，是多少普通人一辈子也赚不到也不敢想的巨额财富。这让我想起了西红柿的王多鱼，那钱是越花越多，怎么都花不完。马云在海外也是有不少资产的，早之前有照片流出，马云和几位大佬造新西兰一处海港邮轮的照片。根据这个照片，被细心的网友找出有中国互联网大佬在新西兰购置的价值2550万牛逼的豪宅，相当于人民币1个多亿。这让人不得不猜想，这个互联网大佬是谁？而且在新西兰还有另外几处豪宅都在同一人名下，最便宜的折合人民币也要好几百万。这还只是新西兰一个国家，如果把范围放到全球另外一些宜居或者发达国家，这个数字能翻上几倍，小编也是猜不出来。真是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小编在最后想说几句，谁都想成为有钱人，但发达了之后，虽然是依靠自己努力赚的钱，千万别忘了给你提供平台的国家，社会责任感一定不能缺少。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看到这里的小伙伴一定是真爱，别忘了长按点赞关注，下期内容一样精彩。